你这么看到像恐怖的你？我也不知道哦，最近又咳嗽又感冒，真的很辛苦哦。哟，到这个时间段很敏感的，你知道吗？我也知道啊，但是我能做什么？为什么感冒就会咳嗽呢？来，我告诉大家，这个是前面什么都没有，大家快回头。正常的反应来的，因为那些病毒啊、virus 啊进入你的呼吸道，它就会给你发炎哦。当你发炎的时候呢，你就会产生一个分泌物，这个叫什么？痰，你认识它吗？痰 ，yes。就是这个痰，它要借助咳嗽呢排出去体外，然后呢避免你的呼吸道阻塞，还有呼吸困难。然后那一些病毒被你咳出来的，它怎么办呢？它也是很聪明的，它就会趁机会把自己的下一代输送出去，让它可以再感染第二个人。哇哦，所以呢，初期感冒最容易传染人的，所以你罢了，它在空气上面，它可以飞多久啊？这个病毒1公尺啊！而且呢，如果没有传染到第二个人的话呢，它将会停留在我们的空气那边3到7天。天然 My God， 我的天啊，你就会被传染了。这个就是病毒。保持距离。通常这种情况呢，不要慌，只要一个动作。咳，戴口罩。大家学会了吗？下次如果你感冒、咳嗽，记得戴口罩哦。人与人要保持距离，最重要还是健康啊，要提升你的免疫系统。所以下一集呢，我会给大家带来如何提升免疫系统。喜欢的话，记得按赞、subscribe 我们，还有打开小铃铛哦。